欢迎收看妍普普简单幸福的日常生活。我老公这会儿要给我做个土鸡蛋，时候我就是咳嗽或者干啥的，我奶奶就是用这个勺子在这个上边，然后给我煎鸡蛋吃。哎呀，哎呦，哎呦，这火太大。耶，大的地方呀，没事儿不会活的。被要掉了，哎呦，哎呦，第一次吃到完整的呀！哎呀，我中，好香啊，这个。看着虚爆爆。对。好好吃，好嫩啊，就像比蛋挞还嫩。甜不甜？为啥？糖没搅均匀，下回提早下糖，糖搅均匀。好吃。这也快，这都透的很，不透了啊！哈哈，哎呦，哎呀，这腾腾的公主哦。哎呀，这就是自己家红薯，面嫩嫩的。对。好不好吃？然后就真香，渣沙的那种。也是喝上红薯参子汤了。好长时间没喝。肉。萝卜菜炖肉。吃萝卜菜呀。萝卜。说恁俩那小脸红扑扑的，真好看。就是你们俩咋有点随你妈有点黑了。我们要开饭啦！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下期再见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